这些都是诈骗，千万别上当。欢迎收看《老不止3分钟》，各位观众朋友，大家晚安，晚上好。请问你订阅老王的 YouTube 频道了吗？还没有订阅的，请你赶快订阅哦。订阅 YouTube 频道，它不是加入会员，它也不用任何费用，它是第一时间可以通知你老王的影片上线咯。好的，这个小编今天要来分析什么样的内容呢？好，董哥，昨天美股没开盘，本周有什么要注意的地方？本周要注意的事情很多但是就是同样一件事情。董哥你在讲什么？要注意的事情很多，但是就同样一个事情。对，就是这个礼拜有很多劳动市场的数据要公布。那这些数据呢，都是关系着劳动市场现在的变化。那劳动市场好跟不好，就决定了美股接下来的未来，以及人们华尔街的外资们怎么看接下来的经济情况。所以这个礼拜其实要注意的事情很多。那今天我们就不讲美股的技术面了，因为昨天没开盘嘛，其实变动也不大嘛。我们来讲这个礼拜要公布哪些数据。首先，礼拜三会先公布这个 JOLTS 美国的劳工流动调查报告，也简单讲就是职位空缺数了哈。这个职位空缺的数量如果越多，代表企业开缺的空缺越多。那请问7月是经营的好还是不好？好啊。经营的越好，我才想要开缺嘛，对嘛？所以这个地方，所以这个空缺是要越高越好，还是越低越好？越高。你要记得 JOLTS 这个数据要越高，要超出市场预期。那目前市场预期大概是在800万个空缺职位。好能不能呢超越这个800万，或者比上次更多？上次是818万的空缺，能不能比它更多？就是一个观察的重点哈。那你仔细看这个市场的预期这个预期跟上一次的这个数字其实稍微低一点的，稍微低一点的代表劳动市场在这一份的这个报告里面看起来是有稍微比较疲软比较疲软一些。所以礼拜四呢要公布什么？礼拜四要公布小非农，也就是 ADP 做的调查了哈。那小非农目前市场预测是 13.6 万，13.6 万呢，上一次公布是多少？ 12.2 万。所以预期这一次市场预期就跟这个 JOLTS 比较不一样。市场的预期反而认为这次公布的小非农新增就业人数会往上走。你看市场预期是 13.6 万嘛，有没有比上次的 12.2 万还多？有。所以代表市场是乐观还是悲观的？乐观的。认为这一次这个小非农的新增就业没那么惨了。你可以看到过去几次17.3 公布出来 15.2 16.3 公布出来15万 14.7 万公布出来 12.2 万，已经连续3个月低于预期了。所以这个地方会不会扭转变成高于预期预期本来就比较高咯，如果还可以再高于预期，那就是很大的利多咯。这是礼拜四要公布的，就可以刺激礼拜四的美股出现大涨。这个地方，那反过来问这个地方如果公布是低于预期怎么办？如果因为它预期值先拉高嘛，所以如果还可以比前值 12.2 还多一点，感觉也还可以接受来，礼拜五重头戏，官方版的非农就业报告。上一次就公布出来吓死人你看这个数字 11.4 万，对，那预期是 17.6 了，上一个月是 20.6 这个等于是双杀，杀很重，都已经是你看下面什么时候 11.4 万这个数字，这一次市场预期多少？ 16.4 那虽然比上一次预期的还要低，但它已经比前值要高很多了，代表跟小非农就业数字一样，华尔街的外资都认为这一次要公布上个月的就业报告是回温还是往下的？回温。那为什么华尔街的外资会这样想？因为你过去好几个礼拜都公布了初领失业救济金这个人数都怎样？很明显的变少了嘛，代表就业市场有回稳了嘛，所以他们认为这一次的非农就业应该也是可以回温所以你就观察这个地方。好，这个地方如果高于预期，那不得了，
等于你从11.4万大幅回升呢。那我告诉你，礼拜五的美股就非常容易大涨暴涨，因为你不要忘记上次就公布这个美股摔死啊，对，全球股市出现了1-2天的崩盘，对吧？好，那董哥，同样的问题啊，如果这边没有高过预期、低于预期，但是比上面的这个11.4高嘞，那也还可以接受啊。人家就会说，哦，没有华尔街外资想的这么好，但是呢，也没有比上个月更差了，好，懂吗？好，简单讲，你就是不要低于前值就好了啦，那很难处理啦。失业率，市场预期4.2，上次也是来到4.3，创下这几年新高，市场吓死，因为触发了什么法则？萨姆法则。小编你有做功课哦，有认真读哦，触发萨姆法则嘛？这个地方市场预期是4.2，就是比前一值稍微要降一点，万一公布4.3，就是高于预期哦，那就不是很好哦。虽然还持平，但可是代表就是萨姆法则持续引爆嘛，所以这个地方希望它降下来啊。如果是高过4.3，也就来到4.4，拜拜，不用讲了，我跟你讲，对，就是拜拜。好，美股就容易出现大跌，因为市场又再一次笼罩在什么情况之下？经济衰退。董哥，那有没有可能这个好消息，这个坏消息？有可能，那到时候就交给市场，因为两个方向不一样嘛，交给市场那些华尔街外资他们说了算啊。但我基本上已经教大家你怎么去看失业率为什么很重要。我给大家看这张图哦，这是过去20年，从1984年以来，抱歉不是20年，过去的40年，从1984以来40年哈，每一次联准会的降息循环的第一次降息，好，这里 first rate cut 第一次降息啊，就宣布第一次降息之后，过去之后的1年，以及过去之后的2年，比如说我宣布降息了，比如说现在联准会9月要降息了，1年后的9月跟2年后的9月，美股的回报的报酬啊，等于是美股的涨幅啦。那你可以看到哈，几乎不管是1年降息，第一次宣布降息后1年，还是2年，全部都是怎样正向的报酬，都代表美股都是会涨的，也就是印证了老王先告诉大家了，联准会的降息可以确保未来的美股在长线走一个什么大多头。但是请注意这张表格哦，刚才眼尖的观众应该有发现，有2次是负的，很多都是正的嘛，有2次是负的，这2次负的分别是在2001年的1月跟2007年的9月宣布降息，第一次宣布降息，导致的结果，你看，不管是后1年还是后2年哦，都是怎样出现双位数的美股出现双位数的下跌哦，甚至最多还有跌到30% 哦，在2年后，为什么？因为这2年啊，2001跟2007啊，回想一下，都出现了最近这40年以来少数的经济大衰退啊，你回想一下是不是？所以换言之，如果在经济大衰退、大萧条，美国景气走入一个大萧条情况下，也就是所谓的硬着陆，那我跟你讲，就算联准会降息，它也需要经过好几次降息才能把美股救起来。如果单靠一次降息，美股是救得起来的吗？不会，降息时间反而还有可能是下跌的。而这个下跌这个下跌的原因是因为它是进入了这个所谓的经济大衰退、大萧条、硬着陆。那我们从什么地方可以观察到底美国这一次会不会陷入经济大衰退、大萧条、硬着陆呢？小编从哪里观察？不就是失业率？有没有看我们总体经济礼拜1跟礼拜4的节目？我不是才做1集而已吗？我说每一次，好像前几个礼拜有做1集嘛。我说每一次的经济大衰退、经济大萧条，必定伴随什么？失业率往上飙升。所以这个地方我就问你嘛，它重不重要啊？接下来要公布几次这个数据重不重要嘛？因为联准会要降息了嘛。可是你接下来公布这个失业率如果一直往上飙升，那不就是跟这2年的情况一样吗？那你觉得市场会怎么反应？反过来，如果这个地方可以止住了，稍微好转，甚至开始往下了，那不就有机会复制过去前面这几次，还有这一次，在第一次降息之后，不管是1年后还是2年后的报酬，都是属于一个正报酬。所以啊，这个礼拜对于美股是非常重要的一周，因为它决定了市场接下来要怎么看待美国的经济发展，尤其是在降息之后。
那么我们刚才看到的这几个数据啊，其实很清楚了哈。从小非农到非农到这个失业率，你看得出来，华尔街的外资目前预期都会较上个月的数字怎样出现回温回升。那我们就静观其变，看看结果是否如此。好，董哥，外资期货未平仓空单又来到4万口，董哥，我好怕哦。会怕是不是？会怕是对的。我反而很怕，你不怕啊？就我很担心你不怕，那就很担心啊。会怕是正常的，而且你也应该要怕。好，为什么？等一下来讲哈。外资的期货净空单水位突破4万口了。上一次外资期货净空单突破4万口在什么时候？8月1号跟2号，已经整整过了1个月了。外资净空单重返4万口。你知道8月1号、8月2号外资的净空单连续2天超过4万口，后来发生什么事吗？那一阵子发生什么事吗？那几天发生什么事？你知道吗？小便发生什么事？崩啊！史诗级的崩盘走势，对，一天跌1000，后面再跌1800。我说台股，台指期货还打到跌停板就是那个时候发生的。对，就是上一次外资来到4万口净空单发生的。所以小编你会怕是对的，你也应该要怕。还记不记得我今年在这个节目在7月份的时候，那时候外资刚刚期货的未平仓的这个净空单突破4万口，我做了一集节目，我拿2021年的外资的空单的这个变动对搭配大盘指数的波动来跟你做一个说明，来跟你做一个分析，还记不记得？我说历史经验告诉我们，当外资的净空单如果超过4万口，对于台股就是有压力的，有下跌的压力的，因为2021年的历史经验也是如此。2021年你还记不记得我当时说2021年跟今年台股上半年其实很像，就是外资是一路空单一路空单看空台股指数但是台股却一路往上涨。我不知道你们还记不记得，不记得的往前面找影片都还留着，7月份的时候做的节目。然后到了外资把净空单拉到4万口以上的时候，后来台股怎样了？就跌了嘛。对。当时我是做这个节目来提醒你要注意台股的外资，当时也这个超过4万口净空单了。后来的7月发生什么事？今天节目带你来回头看一下。来，我们来看一下7月到8月这个地方，这个绿色的部分就是代表外资的未平仓，往下绿色的部分就是净空单，往上红色就是净多单。很抱歉，现在都没有净多单，都是净空单，而且净空单是一路的往下，很长时间都在往下。这条蓝线是4万口的基准线，也就是当这个绿色柱状体超过这一条蓝线，就代表外资的未平仓净空单超过了4万口，这个最关键的一个水位。各位，7月份到8月份在这里，好，回顾一下上个月，请问你们看得出来有哪几次外资的净空单超过4万口吗？看好你的萤幕，好，眼睛睁大，不要闭眼。一共有1、2、3、4，就是这4次是外资净空单超过了4万口。那我们来看一下这4次发生了什么事。首先第一次在这个位置第一次，今年第一次是发生在7月12日。7月12日有什么意义？这个净空单超过4万口有什么意义？你往前看这里不是有个24416吗？各位，这是台股的历史最高点。也就是外资在台股的创下历史最高点的隔天，净空单水位拉高到4万口，然后台股就没有再看到历史高点了，然后就开启了这一波回档走势。我就请问你，这个4万口空单厉不厉害？厉害，高不高招？先不要讲它前面都被嘎了，至少它在一个最关键的转折，是不是用4万口的空单来迎接？所以小编你会怕它正常的现在会不会在这里就反弹上了高点，然后刚好在这里，有没有可能？有可能所以小编你的担心是对的嘛？再来，故事还没结束，这个已经开始往下跌了，跌了一小段了。7月18日，外资净空单再度超过4万口。你知道7月18日接下来2天怎么处理吗？我记得一天跌500点，一天跌600点短短2天，2个交易日，不是短短2个交易日，台股跌了超过1000点，就这2个嘛。
那我就请问你啊，4万口的这个净空单对台股短线有没有压力？有，肯定是有的嘛。当然这个压力不见得是每一次，因为你看这里，7月22日哦，这天好，虽然是大跌哦，但是外资乘胜追击哦，空单加码哦，净空单持续维持在4万哦。隔天怎样？大涨哦，有没有看到这个红 K 棒？有大涨，印象大概700多点，700点，直接把前一天的跌掉了，直接奉还回去，直接还你。问题是高兴没有太久，后来台股就开始往下跌了。然后这里台股出现了一个往上跳的反弹，有没有？这个你往下对哦，噔噔，就是8月1日，外资看到了这个反弹，它没有反手做多，它反而怎样？逆势加码做空，净空单再一次突破4万口，而这个突破4万口哦，后面2天啊，并变给哦，这天跌1000点，这边跌1800多点，呢崩盘。然后你可以看到隔天的8月2日哦，这一天的8月2日哦，外资继续哦乘胜追击哦，净空单再度也是持续拉超过4万多口，是加码的哦，然后就赚到这一根。台指期跌停，台股跌1800多点。好，所以好，你回顾过去这7月、8月这4次，和1个多月前这4次，外资净空单才会超过4万口，你要不要尊敬他一下啦？要，确实偶尔有短线会出现反弹啦，但就整个长的趋势啊，只要它动不动就拉高到4万口，我们都应该抱持什么样的心态？戒慎恐惧。你要自己啊，你自己要有现金部位。好，你要等待，万一真的又再出现这样崩跌的时候，你才有股票可以买。如果你在这里现在就全部 all in 了，那你要注意，台股如果一直没出量，万一下去的时候，你明明知道它是第二只脚，黄金右脚，你有钱买吗？没有。所以外资的净空单请注意哈，来到4万口以上，就是一个很重要的警讯，代表他们，也许今天它有可能台股是涨的啊。但他们不是看今天1、2天嘛，他是看一个什么？一个波段的趋势嘛。他认为未来几天后，未来1、2周后，台股是有下跌的趋势的。所以他每一次来到4万口净空单，大家就要尊重一点，这样了解吗？今天的台股也是开高走低啊，目前我们盘中也是开高走低，因为现在跌52点嘛，也是代表短线压力有没有出现了？有嘛？好来，台股的问题哈，不是只有外资，还有什么？上礼拜跟大家讲过了嘛。成交量，上礼拜 MSCI 哦，果然有出量啊，调整后有出量超过4000亿了，好，那本来老王的预期呢，希望呢，它可以在出量之后呢，好的剧本是这个量就一路往上嘛，也就是这里的成交量会形成一个什么微笑曲线，也是很多老一辈的人会讲的凹洞量嘛，凹洞量这边出量就往上走了嘛，结果嘞，没有，昨天几亿。2800多亿，不到3000亿。现在预估量有多少？早盘一度预估量只有2200，早盘。那现在可能跌下有稍微应该要多一点，但可能也不到3000亿。我们上礼拜才在谈说这里啊，这里已经好几天没有3500了。原来3500不是低标不是地板这礼拜开始讨论3000那下礼拜会讨论2500。那我讲过了嘛，有量。我礼拜5才刚举例嘛，过去的历史经验嘛，有量在季均线这边震荡，有量才能往上涨嘛。对，没有量很容易就回档修正来打第二只脚嘛。所以在没有看到出量之前，各位不用怎样，不用太积极，稍安勿躁好吗？天干物燥，小心火烛。真正你要勇敢向前冲的时候，就是看到台股重新出量，而且这出量不是一天就没了要出量的时候连续的出量那台股才能完成这个微笑曲线 ，OK？ 不然如果持续量缩的话，那是很容易下杀取量的。下一题，10秒快问快答。各位观众朋友们，如果你想要你的股票让老王简单的帮你看一下，现在是多方趋势还是空方趋势，那你要赶快在今天的影片下方留言哦，留言的次数越多，越有机会抽到你，让老王来帮你看一看。好的，开始今天的10秒快问快答。
第一档股票呢，看到达麦哦，跌破10日均线开始震荡，必须站上10日均线才能够重新转强。至于目前要看的波段支撑，看多方缺口以及月均线2根位置在差不多就看这个位置这个位置跌破的话，才会出现比较明显的转弱。那元泰的部分短期均线呢，看这个10日均线守住还有机会创高，跌破就开始高档要震荡。至于波段的长线的支撑，看月均线那么东台的部分上周有爆出一个波段的大量，这个大量低点已经被跌破，代表短线开始在高档震荡。如果要期待它重新转强，就必须把爆大量高点给突破，才能成功换手。那这个东台这一波的涨势最关键的波段支撑看10日均线，10日均线跌破才会结束这一波的涨势那红杰克的部分跌升反弹的形态就看月均线，月均线守住就能够持续维持反弹，跌破月均线反弹就结束。华通的部分站上了月季均线那未来的观察重点就是看月季均线，不要跌破就能维持这个多方趋势往上。但是你要注意它跟投信是高度联动的如果投信转卖，那股价就会弱势修正，所以这个地方投信不能再卖了。最后一档股票看到耀华站上所有的短中长的均线，这是四海游龙形态，只要没有一根长黑灌破，那多方趋势就可以维持。好，董哥，货柜航运盘整了1个月，为什么就是涨不动啊？上次有讲过啦。货柜航运要涨有分2个因子，一个是短期，一个是长期。短期什么因子？短期的期待中东那边要打仗结果上星期日发生什么事？就是那个以色列在黎巴嫩还没打他之前，先跑去炸掉人家的军事设施，因为他说有证据显示他们要进行轰炸。在炸完之后呢，黎巴嫩就反击，对吧？就射了一堆无人机过去嘛，飞弹过去嘛。然后嘞，就没有然后了。小编，你有看到然后吗？对啊，就没有然后了嘛。其实这跟我之前预测的不专业的分析蛮像的。我之前不是讲，但我之前是讲伊朗啦。那我是说伊朗，如果这个美国政府可能会让伊朗稍微对以色列反击一下反击过去呢，只要没有造成重大伤亡，那以色列也就算了美国也就睁一只眼闭一只眼，反正你要报仇嘛，你要复仇嘛。黎巴嫩就射过去之后呢，因为以色列先给人家打嘛，然后黎巴嫩又反击嘛，反击后就各打50大板啦，反正你也打了嘛，我也打了嘛，就 peace 了，你知道吗？Meta War Peace， 这以前一个 NBA 的球员了，那 War Peace， 所以红海有危机吗？没有危机。那没有危机，那运价怎么涨？你不要忘了。从去年到今年以来的这个运价的上涨是靠着什么？红海危机那所以我们之前说这个货柜三雄股价都还能撑着，他们利多不涨上次我跟大家讲到，我跟大家分析这个族群的时候，不是拿营收吗？那上次你的问题是为什么利多不涨嘛？就利多不涨，利多不涨原因是为什么？因为很多华尔街的外资、很多法人，包括本土的投信，都认为接下来。长线来看，货柜行业的运价不会再出现明显的上涨了，甚至高档已经反转要往下了。马士基是全球的货柜航运龙头，他都跳出来讲话了。他说是不是这个运价的成长开始怎样放缓了嘛？有没有看到新闻？这1个多月前的事情了。那当时他能够当时我说那货柜三雄利多不涨，可是股价还能撑在那里的原因，甚至还能小小的跌升反弹。是因为市场对它有期待，什么期待？就我刚才讲的短期的因素嘛，短期期待它中东这边要打仗嘛，结果没打嘛，就射一射而已嘛。中东的地缘政治的危机没有被扩大，来，这叫什么？上海期交所的欧洲线集运指数、集运期货就继续，过去这一周就跌成这样，本来这边还撑着横盘在等看看要不要打，对不对？伊朗要不要打？黎巴嫩要不要打？那这个以色列要不要打？不打，应该说打了，然后就各自回家，收兵了，你知道吗？好，裤子穿起来，好不好？那你看最近这1个礼拜跌的凶不凶？破跌。那我们上次在讲到货柜航运的时候，我已经告诉你了嘛，你不需要去看什么 SCFI 那是以前的指标了。那很久以前我就跟你讲不要看了，我说要看什么？看这个运价期货因为期货是反映未来才重要，你知道吗？那它这样跌啦，它这样跌，又这样跌，又再这样跌，那请问你代表未来的运价会怎样？就往下走嘛，对嘛？来啦，这一波跌下来，这周 K 线
好，刚才这是日 K 线，这周 K 线已经跌到哪了？你把这个位置，你把它画过来。不是已经跌到2024年的这波起涨点了吗？就今年这是2023嘛？这2024的起涨点了吗？就上去又下来了呢。你有没有看到这个运价？长荣的营收运价会反映在哪？反映在营收嘛，真简单嘛，运价就反映在营收嘛。来，长荣以前2023年的营收是很差的，就是衰退很多的，年减这么多，结果你看到今年每一个月这样快速的成长那当初这里的期货走势，不就是都反映在这里了吗？期货这边飙涨，有没有都持续反映在这个营收上面？不管是长荣还是阳明，有没有？有。那同样道理那现在的期货涨这样，那这个之后会怎样？下去，你讲的很肯定没下去你要出来负责是不是？就会下去。但是听我，它是马上下去吗？也不见得嘛，它会有时间的递延效应嘛，而且还有之前签的约比如说前一阵子这边在标的约有签好的约，还是要照着合约走嘛。运价也不可能直接马上崩盘嘛，对吗？它是一个慢慢变化的过程，但是你就会了解到一件事情，今年最高速的成长，如果接下来没有任何意外，所谓意外就是如果中东又打仗了，又打仗了那就可能又有意外。我说如果就这样四平八稳，那可能今年对货柜航运来说，营收或者获利最高速成长的阶段已经过去了，顶多就这个第三季再继续让你维持差不多的成长，但是你再放远再更长，第四季耶，因为这期货就告诉我们，期货是领先的嘛，期货的8月9月长这样嘛，那它是领先嘛，可能领先第四季的走势嘛，那是不是第四季你的运价会反映在营收，然后就会让人家担心，会不会？那就是这样嘛。所以为什么它这个横盘了1个月，一堆中小型股都喷翻了，那货柜三雄就是涨不太动，原因就是这样。这样了解吗？所以我们必须，你希望看到货柜三雄止跌，我现在给大家结论，你必须就先讲短线就好了，必须要怎样？这个不要再跌了嘛，这个跌成这样，不要再跌了嘛。我们上次分析的时候在这里嘛，然后我们说不要再跌了嘛，不要再跌才能往上涨嘛，结果就继续跌嘛，继续跌就没办法了嘛。所以你每天就观察这个就很清楚嘛。你想当航海王的，你就观察这个就很清楚嘛。那如果是长线呢？长线就是这个趋势要扭转嘛。你要走出这样的趋势嘛？如果你这个趋势只是反弹，你没有办法扭转，你看现在在所有均线下方了，那就代表你就要注意嘛。货柜三雄现在是没办法让你长抱下去了，你懂吗？如果营收如果运价开始有反转掉下来了，我就问你，营收会不会后面会开始反应？后面会不会反应？会营收后面反应出来，获利会怎样？又会再往下修正，这是你要注意的事情啊。来看技术面现在在月季均线这边增长如果一根下来就是跌破了月季均线嘛，你再把5日10日加上去，同样都跌破了嘛，就会是四面楚歌，那就是空方趋势了嘛。你就要必须等它重新站回来才能翻多嘛，所以这个地方现在很关键，这样懂吗？它也是有反弹啦，它从站上月均线之后就反弹到季均线了，完成了一个跌升反弹的命运嘛。跌升反弹就是突破月均线，然后来碰季均线的压力，然后再回来嘛。这个地方就看要往上要往下嘛。要往上要往下看谁？外资很重要这个地方能够反弹来，你看外资买成什么样子为什么最近不涨了，甚至开始往下走了？来，外资是不是开始转卖了？对，这个外资如果继续卖下去，这个就是往下走，这样懂吗？阳明外资有明显的买超吗？也没有明显卖超，就是买卖嘛，所以没有明显方向嘛，没有明显方向，所以它就盘整嘛，就这么简单解决嘛，对吗？那均线这个地方。上次我还分析的时候就说它容易被扒来扒去嘛，所以你看最近月均线又跌破，又站上又跌破，这个我以前就教过大家了，我们就看这个前面的低点嘛，你把它当成一个区间，底部主底小底震荡的一个下缘支撑嘛。万海来外资也是买卖没有明显买卖超嘛所以它也是横盘嘛是不是就这样？它一样在这个短中长期均线这边纠结嘛。这个地方一样嘛，你遇到均线纠结的时候，你就很容易被扒来扒去嘛，一下上去，一下下来，你看下来又上去又下来，不是累死了吗？所以这个区间，如果你发现均线已经扒来扒去，上上下下，我教过很多次了，不要看均线了，要看什么？
区间区间嘛。之前我们在讲万海的时候叫你看这里嘛，可是这个股价慢慢垫高嘛，所以你接下来看短期的区间就这里嘛。所以你看短的区间看这里，看长的区间看这里，这样清楚吗？如果区间都被跌破，如果区间被跌破，那就代表他们这一波的反弹整理正式的转弱，你就要特别注意，这样知道吗？好的，今天的节目就进行到这里了，感谢全国观众的支持，更感谢会员实际的加入普惠投顾来给老王力量，老王会持续努力自己来推出更好的服务来给大家。我们这个礼拜四再见，拜拜。嗨，大家好，我是老王，今天要来跟大家宣导假投资真诈骗。近来诈骗集团非常猖狂，在网络社群或者交友软体来主动接近被害人，并且假借股票、虚拟货币、期货、外汇以及基金等等的名义，吸引各位民众加入LINE的投资群组。初期呢，会让各位民众小额获利，后面呢就会告诉你要更多的资金才能有更多获利等等的说辞，吸引各位观众，引诱各位民众加入投资的网站，或者是下载他们的 APP 来汇入更多的资金。后续呢，他会告诉你洗码量不足，或者是要追缴保证金、IP 异常等等的理由来拒绝您的出金。那当民众发现自己的账号被冻结了，或者网站已经关闭了，这时候才发现自己被诈骗了。所以老王这里要提醒大家，只要是高获利，必定伴随高风险。当你听到保证获利、稳赚不赔这样的说辞，必定是诈骗。民众呢，应该要选择自己有研究而且熟悉的投资标的，不要轻信来源不明的投资或者是网站以及一些网络的连结。如果你遇到要你加LINE才能进行投资的，必定就是诈骗。老王在这边跟台南市政府警察局第2分局一起关心您。王以龙、老王及普惠投顾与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